幼时我跟着母亲上山拜神，却被她不小心弄丢在山里。15岁时，我穿着一身粗布衣衫找回了家中，父母身后站着一个和我7、8分相似的小姑娘，穿金戴银，养得十分精细。兄长率先站出来：“阿宁，你不在的这几年，我们早已把芝芝当成你了。”她聪颖温柔，知书达理，这样的姑娘才配说是我们认府的女儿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陈田过来告诉我，找到我亲生父母时，我正穿着一身粗布衣裳巡视田庄。我在家中过得很好，其实无意寻找什么亲生父母。可我娘说，当年我走丢时穿戴齐整，不像被人丢弃的孩子，只怕这几年亲生父母寻不见我，忧心得很。我一想也是，便让底下人去打听打听。半年时间不到，还真找着了。陈田看起来比我还激动。您说巧不巧，您亲生父亲就是刚从任上调回来的任氏安任大人，就住在荣国府对街的甜水巷里。您看要不要换身鲜亮衣服，咱们现在就过去看看。我摆了摆手，换什么衣服啊？难不成亲生父母还会在意我穿什么？我和3位哥哥出门时，时常穿粗布麻衣，乔装成平头百姓。今日这身装束再寻常不过了。我跳上马车，直奔任府过去，表明来意。待客的管家将我和陈田上上下下打量了一遍，这才转身去叫人。无人奉茶。我们在厅堂里等了将近1个时辰，来了个小丫鬟，让我们往后园子过去。后园子里热热闹闹，围了一大家子人，正在园里听戏。今儿似乎是府上什么喜庆日子。我们被丫鬟领着站到了人前，穿着华贵的任家人纷纷扭头朝我们看过来。为首站起来一个40岁左右的妇人，面皮白皙，金尊玉贵，将我看了看，脸上露出几分尴尬。你就是安宁啊？我摸不准她的身份，点头道：是我。我爹娘在哪里？妇人脸上的笑容愈发勉强。要说起来，你倒应该叫我一声娘的。只是她上下看了看我的衣着，又看向我沾了泥灰的双手，脸上露出几分嫌弃。你这孩子怎么偏偏挑着今天这样的日子过来了？这不是叫人难堪吗？我一怔，不解其意。闺女丢了10几年，这位亲娘的第一反应是闺女认亲没选好日子。另一个年轻妇人将我拉到一边，指了指人群中央一个年轻女孩子道：今儿是芝芝及笄的好日子，亲戚们都在。你丢了这些年，你爹娘心里难受，要不是芝芝在他们身边尽孝宽慰，他们怎么熬得过来？你也该懂事些，难道特意在今天过来和芝芝争吗？他所指的那女孩子妆容精致，钗环耀目，身上穿的是现如今京城里最是新的料子，倒是和这京城里其他闺秀的打扮并无二致。只是她的容貌，我微微眯眼，她长得竟和我有7、8分相似。她今日及笄，与我是同岁，便不可能是我走失以后出生的妹妹。也就是说，亲闺女丢了，他们找了个和亲闺女相似的孩子，将就养着了。这是不是也有点太讲究了？妇人像是嫌我的衣裳操手，很快放开了我。我是你姨母，是你的长辈，说话你要听着。你要是想上门认亲，就得有几分眼力。芝芝在任家养了10几年了，你万万是比她不得的。我掏了掏耳朵，只觉得这些屁话着实不顺耳。怎么着，任家其他人死光了吗？要一个什么狗屁姨母在这里当家说话？众人皆是脸色一变。人群中一个大腹便便的中年男人猛一拍桌：放肆！你是在外面被乡野人养久了，简直毫无教养。我冷笑一声，推开了边上那妇人，就着最近的椅子大喇喇坐下来。一路过来，我腹中也有些饥渴了，取过小案上的茶饼就往嘴里放。瞧你们这意思，不打算认我了是吧？中年男人将我上上下下指着，做没做相，吃没吃相，我们任家可教养不出你这样的女儿，只怕是不知哪里来的野丫头过来打秋风的吧。我顺着他的手指看了看自己，幼年时跟着爹娘在边境住了7、8年，边境战事怎么战我就怎么战，边境战事怎么吃我就怎么吃。回京这几年也从来没人说过我哪里不对，怎么到他嘴里
我这也不是，那也不是了。爹爹别动气。那位与我极为相似的女子走到男子身边，朝我不满道：姐姐离家多年，一回来就只知道惹爹爹娘亲生气吗？我已经吃了个半饱，也认明白了谁是我那亲生爹娘。我朝这位与我长相相似的芝芝招了招手：来，你过来，我问你个事。芝芝神情一顿，上前2步问我：不论你要说什么，今日尽管冲着我来，爹爹娘亲记挂你多年，从来没有哪里对不起你，从来没有哪里对不起我。我简直要笑出声了。我也没别的事，就问你们一句，任夫人也算是官家贵妇，当初上山想是一大堆丫鬟仆妇跟着，这么多双眼珠子看着，却能把府上的大小姐丢了，这难度很大啊。今儿你们告诉我一句实话，当初是不是存了什么龌龊心思，故意丢的孩子？这话原不过是我随口胡诌的，可话出口的一瞬，我却看见我那位亲娘脸色白了一瞬。我眉头微挑，有点意思。任宁，你今日回来就是为了胡说八道，败坏我任家名声的吗？一名20左右的年轻男子从人群中站出来。我搜寻着幼年时依稀的记忆，好整以暇地看着他。你不会是我那位兄长吧？他厌恶地皱眉。谁是你的兄长？我任成风只认芝芝是我妹妹。我拉长尾音傲了一声，正好我也不想认你这个蠢货。我从怀里摸出一封请柬丢在小案上：3日后东宫赏春宴，你们一家子就过去和众人说清楚，咱们两方互不相认，以后没有任何关系，也算是对我娘有个交代了，省得她老觉得我生母惦记我。我没想到第2天任家就找上我了。我正在城外的驿站里等着接一朋友，任成风带着任芝芝过来，打量了一下驿站。你还真是不死心，驻驿站也要赖在京城。你是讹上我们任家了是吧？我摸了摸脑袋。我从你娘肚子里爬出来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我讹上任家？我不跟你掰扯。任成风不耐烦地在我对面坐下来。你闹了这么一出，不就是想回任家吗？竟然还威胁我们要在东宫控诉闹事，那是你能去的地方吗？你那请柬哪里偷来的吧？任成风看我不出声，还以为自己说对了，脸上冷笑起来。你也不用大张旗鼓了，不就是想回任家吗？我已经让人把西边的下人院给你收拾出来了，你收拾收拾，住进去吧。他一副大发慈悲的模样，觑着这临时驿站道：真是乡野人，这种地方都住得下脚。这种地方是什么地方？身后传来一道熟悉的声音。回头一看，果然是燕云正。他一路风尘仆仆，揣着汴州密信，路上估计还遭遇了埋伏。灰白色的衣服沾着黑褐色的斑斑血迹，看起来像是刚从泥坑里爬出来似的。任成风见他往桌边上来，嫌弃地站起来走远了些。任芝芝也捂着鼻子躲到任成风后面。燕云峥，任成风，你既然要进任家的门，以后就少跟这种街溜子来往，省得败坏我们任家的名声。任芝芝接腔：是啊姐姐，虽说家里收拾出来的是下人院落，但怎么样也比你从前在乡野过的日子要好，你该知道知足，别寒了爹娘的心啊。娘已经说了，你要是个懂事的，就把你配给娘院里王嬷嬷的孙子，以后吃饱穿暖，有的是好日子过。燕云睁嘴角抽了抽，他说要把你配给谁？我嚼着花生，好心的替他解释：哦，我最近不是找亲生父母呢吗？这是我亲哥，这是他们的养女。他们说给我在府上收拾了下人房，让我知足的住进去，表现好还给我配几下人当媳妇呢。燕云峥眼角抽搐，缓缓站起了身。我这把剑一路上没怎么出鞘呢，也该见见光了。燕云峥把他们下半截衣服削了，两人捂着屁股蛋子鬼哭狼嚎地跑了。接下来几日倒是风平浪静，很快到了东宫赏春宴。任家进殿时，我身侧的十公主咦了一声，那是哪家的？从未见过。任世安只是个五品官，在京城这样的地方，五品官如同芝麻小官。往年东宫春宴，任家从来不曾受邀，十公主自然不认得他们。任成风和任芝芝跟在父母身后进殿，这二人今日装扮得十分华贵，
在一众贵公子小姐中也觉打眼。十公主轻笑一声，打扮得如此花枝招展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是来选秀的。我也跟着笑，他们当然是来选秀的。今日京城中未嫁娶的公子小姐们都聚集于此，任家能有这样的机会接触权贵，自然全家都要卯足了劲。任成风一进店，眼睛便滴溜溜地乱转，最后定在我身侧的三哥身上。他双眼放光，转头跟任世安说了句什么，便快步朝我们这边走来。任芝芝也满脸羞赧地跟在后面。我三哥刚从演武场回来，早膳也没吃饱，正稀里呼噜嗦馄饨。任成风满脸堆笑道：“参见景明郡王。”任芝芝也跟着在身后柔身行礼。三哥回头瞥了他们一眼：“你谁啊？”任成风道：“草民是吏部稽勋司郎中任世安义子，任成风。这是舍妹任芝芝，今年刚刚及笄。”任成风说着，眼睛就往我和十公主身上转过来，脸上笑意更甚。草民眼拙，二位想是公主殿下，还请受草民大礼。十公主看不惯他一脸谄媚相，嫌弃的别过了头。我倒是觉得有趣，双手抱胸往身后一靠。怎么，你不认得我吗？任成风闻言抬头看我，眼睛眯了眯，倒是有几分眼熟。他身后的任芝芝已经轻叫出声：“阿宁，是你。”我笑嘻嘻的点头：“是我啊，你们还没谢谢我，给了你们东宫春宴的请柬呢。”任成风已经脸色大变，脸上的谄媚一色荡然无存。他背对我三哥，满脸阴狠地将我拉到了一边。三哥要阻止，被我一个眼神拦下了。我倒想看看他们又要放什么屁。他将我一路拉到无人处，冷声呵斥：“任宁，我不管你是怎么混进来的，但东宫不是你这种人能进来胡闹的地方，赶紧给我滚出去！”任芝芝也跟在身后，声音听起来尤为焦急：“姐姐，你就算想进任家的门，也不能到东宫来胡闹啊！还有你这身衣服究竟是哪里偷来的？若是让人知道，咱们任家的脸往哪里搁？”我想过他们不聪明，没想到这么蠢。东宫这种地方也是靠混能混进来的。我三哥还是偷摸跟过来了，身边还带着我二哥。听见他们的话，两人脸色极差的快步过来。任芝芝瞧见他们，忙后退半步，声音怯弱：“二位殿下，这姐姐和我们任家没有半点关系，也不知为何，她一心就想攀附上我们任家，竟追到东宫来了。不过念及她生长于乡野一中，难免没有教养，还请二位殿下宽恕她吧，她也可怜得紧。”他说罢，怜悯地看向我。任成风在一旁叹气：“芝芝，你就是太过善良。可你要知道，有些人不是你善良，他就会放过你的。”两人一唱一和，真把这里当戏台子了。二哥和三哥的脸色却越来越难看。你们说谁没有教养？谁是乡野长大的？哥，我拍了拍二哥的肩膀，别跟他们在这里啰嗦，今儿让他们过来，就是和父王母妃把话说清楚的。任成风扭过头，惊愕地看着我：“你唤皇孙什么？”二哥从鼻腔里哼出一声：“他是圣上亲封的荣家郡主，太子和太子妃一女，你说他该叫我们什么？”两人显然是反应不过来了，瞪圆了眼睛看看我，又看看我两位兄长，根本不敢相信。燕云峥的声音在身后响起：“都凑这儿干嘛呢？”过来一看见是任成风兄妹，他呦了一声：“您二位也在这儿呢，上回不好意思了，剑在我手上划了鞘，把二位衣服削没了，不怪罪吧？”任成风下意识捂住了屁股：“你是那天的？”街溜子三个字在他嘴里滚了又滚，到底没敢说出口。我好心替他解答：“他是荣国公府的小公爷，燕云峥。”任成风吞了吞口水，一时间不知该进还是该退。还是任芝芝见过些世面，这时候绕过他兄长，手指绕发，红着脸看向燕云峥。原来是小公爷，芝芝这厢见礼了。那日不知小公爷身份，有所冒犯，难怪小公爷跟我们开那样的玩笑。玩笑？燕云峥冷哼了一声：“我从来不开玩笑。你们若是还敢对阿宁口出狂言，下回那刀就不只是落在衣服上那么简单了。”任芝芝脸色一白。母妃身旁的大宫女这时候走到近前：“郡主，二位殿下，
人家的人已经请过去了。太子妃说，今日就把话说清楚了，省得人家人日后赖上郡主。正殿热热闹闹，倒是显得偏殿一片沉寂。刚一进门，便看见任家人一改当日脸色，笑意盈盈朝我迎了过来。阿宁来了，好孩子，快让爹娘看看，这么多年你不在身边，你爹忧心的头发都白了一半。如今好了，你总算回到爹娘身边了，爹娘就是闭了眼，这心也终于放下了。我冷着脸抽出被任夫人握住的手，不必装模作样，今日请你们过来，就是让我母妃放心。你们已经另寻了一个女儿，我也有自己的家人，从此我们两边互不相干，各自为生。母妃看向和我容貌相似的任芝芝，眼神意味深长。当日是太子亲信陈田跟着阿宁一同去的任家，你们什么态度？陈田已经一五一十告诉本宫了。任世安急切地道。误会，这都是误会。当日芝芝急急，府上实在忙得不可开交，这才慢待了。事后微臣立刻就让程峰去找阿宁，让他搬回府上住了。我倚在母妃肩上，闲闲地道：是啊，他们说会把府上的下人房打扫出来，让我别不识抬举呢。母妃眼神一凛，冷冷看向任世安。任世安膝盖一软，跪倒在地，连带着身后的任夫人和任承风兄妹也通通跪下。是承风传话有误，微臣已经让人收拾出芝芝的院落，日后阿宁就住在芝芝的院子里。任芝芝脸色苍白，袖子下的拳头紧了紧，随后抬头大度地看向我。只要姐姐肯回府，芝芝不在乎住哪儿，只要一家和乐，比什么都重要。行了，大哥声音冷淡地开了口。阿宁是在宫里住惯了的，去你们那小门小户，他不习惯，也没必要去跟一个不相干的人抢神妖院子。二哥笑了起来。大哥此言差矣，他们小门小户，说不定家教比咱们的东宫还好呢。方才我还听他们说阿宁是被乡野人养大的，没有家教。母妃脸色骤变，手里的茶杯猛地砸在桌上。好大的口气！宫里的教养不好，偏你们任家的教养好？你们任家是要犯上造反吗？母妃本想给任家人留点面子，再怎么说他们也是我的生父生母，可那日母妃脸色很不好看，直接将他们从宫里轰出去了。当晚母妃是和我一起睡的，睡着她开始哭，抱着我直说我命苦。我的阿宁这么乖这么好，他们怎么忍心做出这种事？我眨巴着眼睛，命苦吗？我怎么觉得我的命好着呢？我没想到任芝芝还敢来找我。姐姐，这是娘亲手做的点心，你尝尝。我靠在石桌上，百无聊赖地看向她。你到底干嘛来了？任芝芝微微叹了口气，语重心长道：姐姐，我知道你怪我，这么多年你不在爹娘身边，他们的心思全然被我占据了。这世上想必没有人不渴望父母的关心和爱，我知道姐姐也不例外。其实妹妹倒是有个法子，我已经闲得开始耍枪了。她磨磨唧唧半天，好像终于要扯出正题了。其实爹娘对我感情更深，也是因为我常年陪伴在侧的缘故。若是姐姐能回府陪伴在侧，不消1年半载，爹娘也会如疼爱我一般疼爱姐姐的。至于东宫这边，姐姐若是不放心太子和太子妃，妹妹也可以进宫替姐姐尽孝。妹妹和姐姐长得像，想必太子和太子妃对我也会满意的。姐姐意下如何？我停下动作，回头看向她。你的意思是，我替你去给任世安当女儿，你替我来当东宫的郡主？她笑起来。妹妹自然不敢肖想郡主身份，只是想替姐姐向太子和太子妃尽孝，也是希望姐姐早日和爹娘消除隔阂。我盯了她一会，点了点她的脑袋，语气肯定。你这里有问题。任家人是有几分魄力的。我父王回京那一日，任世安踩着点上门拜见，听说还带了任芝芝。我好奇地溜到崇文堂外，正听见父王带着笑意向任世安道：你这女儿倒是和我们家阿宁有几分相像。父王刚回京，对任家的事不甚知晓，只在外地时收到消息，得知任世安是我的生父。任世安笑起来：是啊，她们姐妹俩是有缘分的。父王看了一眼任芝芝，摇着头笑道：也不全然相像，
你这女儿看着就是知书达理，哪里像我们家阿宁那个小皮猴，从小就是个上蹿下跳的主，委实让姑和她母妃头疼啊。哎，阿宁小时候在任府也是这副样子。父王好奇地看向任世安，任世安尬笑了2声，一时有些不知如何回话。父王一脸了然，看来是到我手上才变成这样的。这话听着像是在贬我，实则父王满脸骄傲。毕竟他一向挂在嘴边的一句话便是，咱们东宫不养娇花，男孩女孩都得把刀枪剑戟耍得溜溜的，偷懒耍滑就蹲墙角去饿着。任世安不知想到了什么，脸上露出得意一色。他开始夸夸其谈地讲起任芝芝从小多么乖巧懂事，如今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在京城闺秀中也数得上名号。我在门外听得直打哈欠，他才终于说出了最后一句话。阿宁不是个心细的，怕是撑不住伺候太子和太子妃这份福气，倒是芝芝这孩子心思细巧。殿下，殿下！一侧的大太监上前低声道：“还喊什么？殿下车马劳顿，好不容易睡上一觉，你聒噪什么？来人呐，请任大人和任姑娘出去吧。”说罢也不等任世安出声，直接让小太监把人架了出去。父王竟然睡着了，我打了个哈欠，猫手猫脚也准备离开，殿内却传出一声：“哪个小皮猴又在门口偷听墙角啊？”我脊背一僵：“你不是睡着了吗？”父王笑起来：“装的。”我不爱听他咧咧，这任世安啊，探花郎出身，偏偏总爱动些歪门邪道的脑子，可惜老天爷给他的一身才华了。父王摇着头，闲闲地喝了口茶，等过个1年半载，还是给他找点麻烦，让他滚回简州去吧，省得坏了这京中的风气。说着他看向我：“你也不许和任家人来往，没得把你也带坏了。”我虽不会主动去招惹任家人，但近日来任家在京城倒是张扬得很。得知我是太子养女后，任家似乎觉得自己的身价应当和我齐平。任承风整日在酒楼里高谈阔论，喝醉了酒到处说自己是郡主的兄长，说起来和几位皇孙也算是兄弟。任芝芝也时常出现在各府春宴上，与公子哥们对诗饮酒，以郡主妹妹自称。父王和母妃看在我的面上，是给他们留了脸面的。当时在东宫的冲突并没有传扬开去，他们倒是顺杆子往上爬，得寸进尺了。我正想着干脆让人去京城各府递个话，撇清我和任家的关系，身侧的丫鬟笑道：“郡主，燕小公爷来了。”咦，他身边的女子是？我抬头望去，却见任芝芝一身鹅黄色绸衫，日头底下明艳动人，正含羞带怯地和燕云峥说着什么。我低头往自己身上看看，亦是一身鹅黄色绸衫。我坐在假山上的亭子里，距离他们不远，说话声也听得一清二楚。任芝芝看见燕云峥手腕上缠着腹部，惊呼了一声：“小公爷，这是何处受的伤？这腹部的缠法想是不舒服，不如坐下来，我重新替你缠过。”燕云峥脚步不停，眼神怪异地瞥了他一眼，没有理会。任芝芝加快脚步，才勉强跟上他。小公爷如今年轻力健，自然不在意这些小伤，可若处理不好，日后留下病根就麻烦了。我知道小公爷对我不喜，不如就让我的婢女动手，我不会碰到小公爷的。燕云峥骤然停了脚步，任芝芝停步不及，直直地往他身上撞了过去。燕云峥侧身一闪，眼睁睁看他扑倒在地，脸色已经阴沉下来。我记得我警告过你，不许靠近阿宁。现在我再加一句，你也不许靠近我，我发起火来，不管男人女人，都照样打。说罢头也不回，转身就走。我心情不错，抬手喊他：“燕云峥，这儿呢。”他应声回头，见我站在假山上，脸上笑得花似的跑了上来，一到跟前就可怜巴巴的将胳膊送到我跟前：“受伤了，疼死我了。”这小子还有2副面孔呢。回宫的时候，却看见任夫人守在宫门口。我让燕云峥先走，自己请了这位任夫人上酒楼。任夫人，坐吧。我随口请了一句，自己先一屁股坐下来，喝了口茶。任夫人无奈地笑了一声，到底是郡主了，身份不一样了，连生母也不认了。再怎么样，
你好歹该称呼我一句母亲。我也冲着他笑，我也想叫，只怕你担不起。若是折了寿就不好了。他脸色一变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我淡淡道，有话就说，回去晚了我母妃会担心。听我提到母妃，他脸上的冷意收敛了一些，在我对面坐下来。为娘知道，你如今进了东宫，看不上爹娘了。可是咱们一家人，那是打断骨头连着筋，这份血缘关系不是说断就可以断的。你父兄和你妹妹，你都理应帮着点，我们才是你的亲人。我嚼着花生米，等他说完这番长篇大论后，才懒懒道：若我今日只是被农户养大的乡下丫头，任夫人还会敢来说这番话吗？任夫人一噎，勉强吐出2个字：当然。既如此，这些年为何不寻我，反而养着一个不相干的人，甚至让他顶了我的位置？我看向他，任夫人的脸色缓和了许多，伸手握住我的手，眼神都变得慈爱了。说到底，你还是觉得我们更疼芝芝，不够疼你。你这孩子，她不过是任家的养女，哪里比得过你去？自然你在爹娘心里更重些。其实只要你跟我们是一心的，你在东宫也就在东宫吧，正好在太子和太子妃跟前多提携你爹和你兄长。我笑眯眯地打断他的话，既然如此，那把任芝芝赶出去吧，反正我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，我愿意离开东宫，回到你们身边孝敬你们，你说好不好？任夫人一怔，张着嘴，一时间说不出话。我冷笑一声，装都装不像。他见我眼神骤冷，也明白过来我是在戏耍他，一下子站了起来。瞧你这样子，是打算六亲不认了？亏我好言好语的劝你，你连亲生父母都不肯认，传出去不怕京城人说你不仁不孝？我挑眉，你这是在威胁我？任夫人冷笑起来，我朝最重孝名，你这不孝一名，若是传到圣上耳朵里，恐怕连太子殿下都要受训斥。到时候太子和太子妃难道还能像如今这般疼爱你？总算露出真面目了。我好整以暇地摊了摊手，随便，你尽管去闹。任夫人恨恨地走了。我的丫鬟急道：郡主，好事不出门，坏事传千里，这种事要真被人家刻意传出去，您10张嘴也说不清。说不清吗？我没打算说清。这件事最好传得满城风雨，众人皆知。我摸了摸腰间的双羽佩，娘，孩儿要为您报仇了，您在地底下看好了。3天前，陈田将一名60岁老妪带进了东宫，我才知，如今的任夫人并不是我真正的生母。我生母是简州富商袁平一女，她嫁于任世安不过3年，家中便传来噩耗，我外祖父母乘坐的商船被水道所劫，2人皆丢了性命。就在得知噩耗的当天，他发现了任世安和如今这位任夫人的私情。这位任夫人也姓袁，是我娘的堂妹，叫袁珍儿。这2人趁我外祖父母亡故，娘又刚生下我坐着月子，毫无反手一力，直接向他摊了牌。原来他与袁珍儿早就相识，连我那位兄长任承风也是他们2人的亲生骨肉，而我娘生下的那个男婴早已被溺死井中。一朝狸猫换太子，我娘掏心掏肺的养了任承风3年，又为任世安生下了我，却最终死在那个无人在意的冬夜。任世安在袁珍儿父母的辅助下，得到了我外祖家所有家财，买了官位，升迁到京城。袁珍儿与我娘容貌相似，就此顶着我娘的名头，成了任世安的正头夫人。迁入京城的路上，任世安是想将我丢弃，让任芝芝顶替的。可路上偶遇一个和尚，说我身带天命，若是丢弃，恐有灾殃。任世安正值升官拔擢一季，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，也就歇了这心思。可当初身家呈报时，已经上报了只有1女，若此时直接将任芝芝接入府，恐被有心人抓住把柄，惹来不必要的麻烦。任世安觉得无所谓，女儿罢了，养在哪里有什么区别？可袁珍儿无法忍受亲生女儿被养在府外。我3岁那年，他便瞒着任世安，故意将我丢弃在了深山一中，随即以养女的名义将任芝芝接入了府。自此，他们一家4口算是团圆了。只是2年后，任世安再次遭到贬斥，又滚回了简州。再后来，便是几个月前，
他再次升迁，而我这个失踪多年的女儿找上了人家的门。小姐，说完这一切的招嬷嬷老泪纵横。小姐是被那对奸夫淫妇迫害死的，她死的时候连眼睛都闭不上，连尸骨都不知被丢弃何处啊！我心下一片冰冷，回握住她的手，我开口道：弑母一仇，夺家一恨，我自然是要讨回来的。元贞儿并没有如她放的狠话一般，四处宣扬我的不孝。我背后是父王和母妃，他们自然不敢将我逼得太紧。可关于我不认父母、不孝不悌的名声，还是在京城传扬开来。在黄爷爷责问我父王时，我带着招嬷嬷，捧着一纸诉状，哭着跪在了乾清宫门口。那桩被掩埋在15年前飞雪中的冤案，彻底浮出水面。父王气得跟在我身后，朝黄爷爷跪下：杀妻、杀子、侵吞财产、买卖官职。父皇，此事一定要查个水落石出，绝不能让这等衣冠禽兽继续在朝中为官。更要还我阿宁和袁氏一个公道。此案过去已久，没有物证，也难寻人证。可案子捅到了御前，又涉及太子一女荣家郡主，简州官员万分配合，终于在年前彻底落案。大雪纷扬，后如鹅毛。任家被抄没家产，任世安和元贞儿关在囚车里，摇摇晃晃招摇过市。当初我不孝一名传得有多广，如今他们禽兽一行便传得有多广。任世安在一众唾骂声中抬头看见了沿街茶楼上的我，他痛哭着朝我伸手：为父错了，为父真的错了，我毕竟是你的亲生父亲啊！阿宁，救救为父吧！我盯着他，手中紧紧握住娘亲留下的双鱼佩。双鱼相衔，夫妻同心。招嬷嬷说，这是娘亲出嫁1日，外祖父亲手系在她腰间的。那日鼓乐喧天，红妆10里，娘亲凤冠霞帔，满目向往的走入她的了必死一境。任家家产被尽数抄没，连宅院也被抄收。陈田来告诉我，任成风寻不到活路，竟100两银子将任芝芝卖了。本是兄妹俩说好，套了银子就一起跑路，但任成风不厚道，将任芝芝推入火坑，一个人卷钱跑了。人呢？我问。任芝芝吗？买他的人是城东的商户，60多的年纪，光知道的就养了5、6房外室，他过去了，想必日子也不好过。不是他，任成风呢？这小子滑得很，手底下的人跟丢了，估计如今已经出京城了。没呢，人在这儿。燕云铮提着一个满身补丁的男人进来了，直接将人扔在了地上。任成风如今倒是知道低调了，揣着100两银子，却只敢穿乞丐服。郡主饶命，郡主饶命啊！我现在就滚出京城，永远不敢再回来。他跪伏在地上，一个劲的祈求，哪里还有半点当初心高气傲的模样？闭嘴！我冷声喝道。他立刻噤声，浑身还是止不住的发颤。你够狠的啊，把自己的亲妹妹卖给老头当外室。他浑身一颤，怯怯地看了我一眼。草民，草民这也是替郡主出气，郡主不是最厌恶之吗？燕云铮一脚踹了过去，自己做的烟杂事少往阿宁身上扯。我拦住燕云铮，俯身在任成风耳边道：出气？你在这儿，我的气可还没出完呢。你寄送了你妹妹去那种地儿，独留你一个人也不好。听闻城西有一处地方，最是好南风一人的好去处，你便去那里赎罪吧。任成风浑身发抖，伸手要来拉我。不，不，郡主饶命，那不是人去的地方啊！不等他喊完，侍卫们已经将他拖出去。年后开春，燕云铮帮我找到了娘亲的尸骨所在。我准备去一趟简州，好好安葬娘亲。下葬的日子是专门请大师算的好日子。春风和煦，天气很好。燕云铮先我一步跪在我娘和外祖父母墓前。元娘子、祖父、祖母，今日在3位面前，小辈有一事相求。小辈想求娶阿宁，若阿宁愿嫁我为妻，今生今世绝不相负。他磕了3个响头后，才转过头悄悄看我。我惊愕地看着他。你……他冲我笑。阿宁，答应了吧？元娘子和祖父祖母都看着呢。哪有那么轻易的事？我故意退了2步，摆手道：你这是逼婚啊！
你瞧，我娘和祖父祖母都没言语，他们不同意。说罢，我转身就走。燕云铮3两步追了上来，刚要开口，突然又顿住了。我也停了脚步，抬手间，一群蝴蝶绕着我指尖飞舞，很快将我和燕云铮围绕起来，久久不散。我愕然地回头看去，那3座墓前，春草摇曳，仿佛是我娘和祖父祖母在向我们微笑点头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